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到南投的德山清水溪边，遮的山势，甲中国的黄山真相共，所以有小黄山的称号。因为是位于云林甲南投的交界，这是三不管的地带。过去毋是去互乌白开垦，无就是去互乱倒粪扫。第四河川局开1800万清粪扫绿美化，打造生态池，互这个小黄山脱胎换骨。为这个空白图看落去，是一幅真水的沙画，即摆是真热门的拍卡景点。因为地动甲河流冲破出类似中国黄山景观的小黄山，加上清水溪种植园的高滩地，也有特别打造生态池，对空中看落，亲像一幅美丽沙画。来，再换个姿势，再换个姿势。这是南投德山的小黄山，经过第四河川局开1800万整治，对过去全杂草粪扫变成即卖热门拍卡景点。若讲假日拢人来询问地点，要来欣赏风景。啊，未到草岭，伫南门交流道落来了后，对无吼？你南门交流出来往右转，搁再往左转。这边风景很美，然后环境都维持得很好。对。啊，这小黄山有像黄山吗？有，风景非常漂亮。因为伫南投甲云林交界地带，过去经常被人偷盗粪扫，或者是乱开垦，当地居民自发组成生态保育协会，而且定期巡逻举办净溪活动，守护这辛苦得来的美景。